黑长尾雉，地质。黑长尾雉是台湾特有种鸟类，分布于中高海拔，喜欢在森林底层活动，个性谨慎、机警，不容易观察，大多在晨昏、薄雾或细雨时出现于林道觅食，因此有迷雾中的王者的美称。黑长尾雉的领域性强，公鸟会驱赶进入其觅食领域的其他公鸟，一夫多妻，常可看到一只公鸟身边围绕多只母鸟，孵蛋育雏全由伟大的妈妈负责。